接下来再给大家介绍一种导入模块的方式 ，from import 星。同学们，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了，使用 from 这个关键字可以从一个模块中导入指定的工具，对吧？那在我们开发中如果希望从这个模块中一次性把所有的工具全部导入，我们呢就可以在 import 关键字后面跟上一个星号就可以。这种方式同样也可以一次性把模块中所有工具全部导入。同学们回顾一下，之前给大家介绍过 import 的模块名可以一次性把所有工具导入，对吧？但是使用 import 的模块名这种方式导入之后，我们要想使用工具，是不是必须要通过模块名点或者别名点的方式来使用这些工具，对吧？而 from import 星同样也可以把模块中所有工具全部导入，但是呢，这种导入方式在使用工具时，我们并不需要通过模块名点的方式，而可以直接使用导入进来的工具。这种方式是不是听起来还是很方便的，对吧？那接下来就让我们回到 Pycharm 先验证一下。同学们，老师就使用 from 这个关键字，先从01的模块中来导入一下所有的工具。导入完成，老师就使用 print 函数把模块中的 title 做一个输出，然后再来调用一下 say hello 这个函数，然后呢，我们再创建一个旺财的狗对象。老师使用 dog 类创建一个旺财，并且使用 print 函数做个输出。同学们看 from 模块 import 星导入之后，全局变量也好，函数也好，类也好，都可以直接使用，而且呢不需要使用模块名点的方式，是吧？这种方式看起来还是很方便的。那现在让我们运行一下程序，看看程序能不能正常执行。来，走。大家看，模块一我是模块一狗对象，通通在控制台输出了，对吧？这个就是使用 from import 星的好处。但是同学们，这种方式虽然方便，但是呢是我们开发中不推荐使用的。为什么不推荐使用呢？同学们回顾一下之前一个小节，老师给大家介绍过，当导入同名函数时，后导入的模块会把之前导入的模块进行覆盖，对吧？而如果使用 from import 星在导入多个模块时，多个模块中存在相同的内容，这个时候在排查错误的时候就会非常麻烦了。来，让我们回到 Pycharm， 大家看，刚刚老师是从模块一中导入了所有工具，对吧？但是在模块二中同样定义了一个 title 的全局变量，同样有一个 say hello 的函数，对吧？那现在我们就回到演练代码，大家看，如果我们现在的程序在运行时是会输出模块一我是模块一以及狗对象，对吧？那如果老师再使用 from import 星把模块二中所有工具全部导入，大家看，老师只是增加了一句导入的代码，对吧？那现在如果运行程序会出现什么情况呢？来，我们运行验证一下。大家看，控制台输出了模块二我是模块二，然后模块一中的狗对象。大家看，全局变量也好，函数也好，通通被后导入的覆盖掉了。这个时候我们单纯从代码上，同学们如果想要排错容易吗？并不容易，对吧？所以from import 星这个知识点只是给大家做一个科普，同学们知道这种方式就可以在我们课下练习时可以使用这种方式偷一个懒儿。但是当我们走到工作岗位后，真正要开发公司中的项目，千万不要使用这种方式来导入模块，因为这种方式一旦出现重名，在排查问题的时候非常的麻烦。好，讲到这里，老师就暂停一下视频。